好，我是中心设计者温梦欣，我今天呢是来到了宁夏的固原市。那么在我身边这位呢，就是我们宁夏分社的同事杨迪。大家好，我是杨迪。那请我们宁夏分社的同事给我们介绍一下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李氏村吧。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固原市龙德县奋岭乡李氏村。这个村庄最大的特色就是用传统的手艺来酿醋、来制油，还有生产小杂粮。他们是等于说是用传统的工艺来让整个村能够脱贫致富，并过上越来越好的生活。那我们现在就去看一看吧。走走。等我们第一步先是去展示厅去看一看他们这边的产品。来，我们跟着杨迪喝醋去。好，来，干杯。好喝。我感觉这醋还带有点辣辣的感觉，就没有那种工业的感觉，特别的原生态。我现在就想买一瓶带回家。那么我们刚刚已经品尝了这边的名醋，我们现在就要去看看这些好喝的醋都是怎么做出来的。您现在在干嘛呢？我现在在叫这个扩子嘛。这个是有什么用啊？这个发酵嘛，这个发酵后的就到那个里面就拍你嘛。拍成就放到外面去拧嘛。做这个醋就是收入有变高吗？有嘛。收入现在是5000元。以前您做这个醋之前，您家的房子是什么样的？家里就是房土型，土房。现在都是砖房。哎，只可惜视频不能够就是把气味拍下来给大家，因为现在我戴着口罩都能闻到很浓很浓的醋味。除了这个古法酿醋之外，古法制油也是这个村的一个特色啊，在这里也是透过口罩就能闻到一股很浓的那个胡麻油的味道。做这个胡麻油要经过6个步骤，要先炒油籽，然后再磨油籽，再采油过，蒸油，包坨，最后才榨油。最后我们来到的是这个石磨坊，村里不仅有醋和油，还有杂粮面。在我们村子嘛，你看我们村子里摆上这么好的这厂子，可以。那么我们现在已经从这个村里生产这个粮油跟醋的工厂里面出来了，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这个村里居住的地方，可以看到也是非常的山清水秀，而且他们的这个砖房也是非常的漂亮，真的是完全颠覆了我们对中国西北地区农村的想象。所以我觉得说从这个村我们完全就可以感受到说中国的农村，中国的农民真的是生活越来越好。